这是年轻人来的地方，我还先回去吧。爸，就喝一杯，直到我工作后都没和您喝过。来，请坐。还是散了吧。爸，这都是好酒，比你平常那些辣嗓子的白酒好喝多了。要不今天就随我吧。如果要找寻岁月的痕迹，一瓶净澈的白酒足以囊括所有。香浓醇厚的滋味沉入平淡的外表下，褪去稚嫩，独自面对苦难和孤独，而辛辣热烈的口感却成为一种激励。唉，还是喝这口。你也会跟父亲一样遇到很多困难，白酒的辣恰恰能让你保持清醒啊。爸，谢谢你。爱始终是你手中长长的线。